后来继续要来讲宪部啊，这个台海的局势是真紧张，都有人担心讲台湾的兵力无够用，所以有人来主张讲，都要恢复征兵制，参女性嘛应该来做兵。国防部长严德发讲，国防部已经完成后备改革方案的规划，会伫适当的时间对外来公布。 中国解放军连日来几摆进入咱国防空识别区，台海情势遮紧张，台湾的兵力敢有够引起质疑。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徐卡新话讲，全面恢复征兵制，女性嘛应该做兵，调要立委安怎看这个代志？打仗的时期应该没有分男女吧，也没有分老幼吧。全民征兵这个其实必须要有全民共识了哈，不是谁说的算。好，那当然国家如果有需要，全民如果有共识，我也不反对。 总统蔡英文今年宣誓要改革后备战力，不过依照立法院预算中心的报告指出，敢若做4个月兵的人，慢慢变成后备部队主要人力来源。到去年退伍8年来，捌接受过教育调职的比例，敢若2成6，甲一般做1年兵甲志愿的4成6，差一截真大截。国防部长严德发讲，人数会一年一年增加。 教招的次数、教招的天数以及后备的装备啊，它的训量都在检讨。目前已经接近完成的规划的阶段，未来会对外公布。面对解放军一再的抢渡，国防部全面的清点战力接受考验。